截止到2020年底，我国内地共有44座城市开通了地铁，运营里程更是达到了7715.31公里，运营车站达到了5189座，地铁也成为了我们日常出行的首选。可是为什么在修建地铁的时候，从来没看见过土被运出来呢？这些土都去哪儿了呢？在解答这个问题之前，要先了解地铁是怎么开挖的。盾构机是一种隧道掘进的专业工程机械，广泛应用于地铁、铁路、市政等大型工程，也被称为工程机械之王。它在挖隧道的过程中起到了关键作用，比如遇到坚硬的岩石难以开挖，或是土质松软地段，盾构机都能解决。它的出现使挖隧道的效率提高了10倍左右。那么盾构机又是如何将土消灭的呢？盾构机的头部是布满刀片的圆形转盘，能在运行时将前方的泥土凿开。这些土一部分会非常牢固地围绕在隧道周围，既减少了运输泥土的成本，还增加了地铁隧道的牢固性。除此之外，在挖掘隧道的过程中，还可能会遇到洞穴和需要填充的地方，这时那些预留下来的土就有了用武之地。另外，为了保证地铁不坍塌，还需要用到大量粘合性强的泥土来对道路进行加固，所以工人们会在进行作业的过程中直接将挖出来的泥土回填到上面，用于地铁建设。当然，如果挖出来的泥土还有所剩，也是不会随随便便浪费掉的，市政会将这些土直接运去其他的城市建设，或者被投入到绿化带的建设中。如此一来，也提高了资源利用率。使用这种泥土回填方式，一方面节约了地铁建设成本，另一方面还方便了工人作业，缩短了工期。不过，为了尽可能减少对周围城市居民的骚扰，这些运输车通常会在夜间工作，所以自然就很难看到挖地铁的土了。说了这么多，那你知道修建一个地铁需要花费多少资金吗？地铁对外造价是极其昂贵的，一些城市一公里的价格就达到了8至10个亿。可虽然造价贵，但是使用年限久，再加上后期维护起来也比较简单，后期来说还是很值得的。就拿莫斯科的地铁来说，他们的地铁年龄已经80多岁了，经过简单的维修升级后仍然在使用。假如没有地质灾害，他们的一般寿命至少能达到4-500年。当然，在这个过程中还要人们对它进行不断的升级改造。